开始。哎，帮我把那手机照一下那边，手机照一下那里，不，那边太暗了。啊，对，就对着那里照嘛，对，照一下，看着是不是强一点。好像没多大作用，好像没感觉，算了算了，换一个吧，换一个。OK， 放盖子 ，cap。你先这样放嘛 ，OK。他们在压到梗上，哪里放那么准？他没说定位的话，压不了那么准的。你先压吧。OK， 拿出来吧。还要做个定位的就可以。啊，因为现在这个，因为你现在这个盖子还没做好定位，所以最后放盖子的时候就，所以最后放盖子的地方就是用手放的，但是你这个到时候做好定位，这盖子要做好定位了。OK， 现在做的是6节，1、2、5、1、2、3、4、5、6节，这个节数可以在那里面设置。我拍一下这个参数吧，拍一下这个参数。我拍一下这个参数吧。OK， 这个参数给他看一下，这个是这个大的，哎，为什么看不见哦？然后你按一下这其他地方的参数。参数设置。这是参数是吧？然后再按一下，还有没有其他参数？没有了，就这两个灯的，就这个是吧？一个手动调节的。啊，这个是手动调节的界面。然后这里是吧？参数设置。这参数。然后每节的参数设置。然后每节的参数设置。OK， 这是大的，这是那个大一点的。